MotoGP 锦标赛上存在着5大制造商，分别是本田、杜卡迪、雅马哈、KTM、阿普利亚。除了这5大制造商旗下的厂队之外，还有6支卫星车队。卫星车队是由那些缺乏自主制造赛车能力的老板组建的，他们选用通过购买工厂的赛车来参与赛事，但通常购买的都是往年款的赛车。这些卫星车队分别为 V246 杜卡迪车队、格雷西尼杜卡迪车队、Pramac Racing 杜卡迪车队、现是雅马哈车队。懂车帝可以看到，还有 Trackhouse Racing 阿普利亚车队，还有 GasGas、Tech 3 KTM 车队以及 LCR 本田车队。你了解了吗？